如果你是感冒、咳嗽、燥热咳嗽、咽喉疼，今天我们来做一个白菜干汤。这一道汤就可以帮到你。买白菜干的时候要闻到菜的香味，白菜干部位一定要白，这样的白菜干才新鲜。将它放水里泡2个小时。我们再准备一些其他的材料，这些都是化痰止渴的材料。山药的功效可以润肺、化痰止渴，咳嗽很久还没有好的。海底椰和山药的功效差不多，都是润肺止渴，对于肺热久咳都有一定的功效。将材料清洗干净，然后将它捞起来放入锅里面。该无花果也可以起到润肺的作用，将它切开2边，这样更容易出味道。再准备一个姜片，将姜切开2边，再将它拍扁。姜也有化痰止渴的功效，拍扁后将它一起放入锅里面。红萝卜清洗干净，将它头尾切去，再将它切块。红萝卜有润肺、清热解毒的功效，它还有消炎美肤的功效。将切好的红萝卜也放入锅里面。2个小时后，白菜干已经泡开了，要看一下它的叶子泡开了，那就可以了。白菜干的功效用于感冒、咳嗽，或者咳嗽很久还没有好，咽喉疼，它还可以补钙，预防骨质疏松。白菜干清洗干净，捞上来，放在砧板上面，切小一点，因为煲汤的时候它会发大。切好后，将它放入冷水里面，再清洗一遍。这样洗白菜干更加干净，因为白菜干有时候里面有些沙子。将它洗干净，捞起来，榨干水分，再放入锅里面。鸡壳1个，将鸡壳上面的皮切去，鸡的屁股也切去，再将它切开2边。要将里面所有的东西都要清掉出来。这一个是母鸡，一定要将里面所有的脏东西都要挖出来。再将它切开2边，然后切小块。切好，将它放入锅里。还没有出生的小蛋，将鸡脚的直角剪去，再放入锅里，倒入冷水，再将所有的材料移动一下，这样令到材料不会粘锅。盖上盖子就可以开炉啦。开大火，水开的时候转小火，再用小火煮2个小时。2个小时很快就到了，先去盖子。哇哦，非常香！鸡汤煲汤非常香。放一点调味料盐，
你看上面很多鸡油，用鸡煲出来的汤有很多鸡油，这个鸡油非常香，但是不可以喝，要将它去掉。这样喝的时候汤会好喝一点，而且更加健康。但是煲汤的时候，鸡的油不要去掉，要连鸡一起煲，这样煲出来的汤会很香。将油去掉，这一个汤就做好啦。你看这个汤水非常好看，黄色的。这些白菜干也非常好吃，我特别喜欢吃这一个白菜干。感冒咳嗽、久渴、肺热，这一道汤水一定可以帮到你。平时就是没有咳嗽，也可以煲一些这些汤来喝，可以润肺，也很补钙。所以老人和儿童也多喝一点这些白菜干汤。这一道汤水希望你喜欢。好了，今天这一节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一节再见，谢谢你的观看。